好像也没那么热血沸腾，将于9月28日上映。近日，主演王志带着影片先后来到山东青岛、河南郑州路演，他和这两个城市都有着不解之缘。我第一次来青岛拍戏，我还记得应该是在《流浪地球一》的时候第一次来到青岛拍戏，那个时候就是期待满满。但是今天我也是这样的心情，然后因为带着新片又来到了青岛，我感觉我半个家快在青岛了。因为《地球》的时候在这边拍了小一年的时间吧，然后我们这部戏本来是2个月左右是要拍摄完成的，结果因为拍摄难度各种原因增加到了8个月，所以我们在青岛因为热血沸腾又住了8个月的时间。非常欢迎魏教练能来到我们的举家试驾，这就是我们的全体阵容。好了，停。好像也没那么热血沸腾，讲述由智力障碍人士组成的仁爱之家篮球队完成赛场夺冠梦想的故事。除了职业演员，片中还有不少角色由真正的智力障碍人士出演。我们也希望通过这部电影能让大家看到智力障碍人士这些新青年们，他们生活中其实是非常可爱的人，希望大家给予善意。魏教练，请立刻停止你殴打残疾人的行为。行，来，自己都给自己两下。王志还带着好像也没那么热血沸腾来到了河南郑州进行路演，这里和他同样缘分不浅。大家都知道我是嫁到郑州了，所以这样说。作为郑州媳妇，王志此次回婆家倍感亲切。影片中有诸多喜剧元素，除了魏翔、王志等人的演绎外，几个智力障碍演员真诚自然的临场发挥也功不可没。跑过去以后，突然帅哥就说：“你们都别喊了，教练可能死了。”当时魏教练他不知道帅哥要说什么，直接就笑炸屎。其实这个电影有很多这样的，就是来自孩子们的神来之笔，会给我们的这个电影增加了很多好的那个色彩。别吵了，教练可能死了。希望大家能够在这2小时之内感受到我们的快乐、温暖和治愈。提前祝大家中秋国庆快乐。